大家好啊！最近我回到学校，然后使用了一下自己工作时候使用的那个主力机，就是之前收了一台 W530，但是在开机之后呢，我发现就是这台电脑之前风扇的异响急剧恶化，可能是很长时间不用之后，不知道哪个地方发生一些问题，然后它的噪音现在是非常恼人的。如果能够展示的话，我们可以展示一下。对，可能是因为这个风扇轴承出了哪些方面的问题，所以导致就是它的声音里边有非常多的杂音，就是比如说在一些非常安静的环境中，这肯定是不可接受的。所以，我觉得我今天需要就是将这个风扇拆出来，进行润滑或者说是维护一下。我之前也在网上看过，就是这个型号风扇的一个价格，可能一整个散热模组如果要买的话，可能需要70-80块钱，然后就算是单风扇要买的话，可能也得30左右。当然对于一个就是机龄超过10年的笔记本电脑来说，这个花费可能是不是那么值得的？尤其是它的风扇还存在一定的可维护性的基础上。然后我也在网上就是提前看好了相关的风扇拆解教程，或者说是一个维修的分享。那么今天我们就来尝试一下。不知道现在能不能听得到这个风扇的噪音？对，它不是正常风扇那种就是比较精密的那种声音，而是在其中混合了一种非常沙哑的一个声音。所以今天就来给它拆卸一下。好的，那么关一下机，进入一个怎么讲比较简单的拆解环节。因为这个电脑我之前拆解过，当然那是一段时间之前了。我也不知道就是能不能这次又再次非常熟练能给它拆解出来。首先呢，还是照老规矩，拔下电源，断开电池。这个电池呢，也是我后配的一个电池，因为这台电脑我收过来的时候，它的电池已经坏掉了，然后我就重新买了一个健康度没有那么高的电池，但是也无所谓，对吧？因为像这种工作站的话，你把它带出去，可能就是固定放在一个地方用。你要说离电使用的话，还是场景还是非常少的。然后这个内存条呢，也是我后续配的一个金龙汇宇还是什么宇升旗，反正就是拼多多上买的那种非常便宜的8G 的。你可以说它是债条吗？或许它是债条，就很便宜嘛。反正就是完成日常的工作而已。性能也够用，相对来讲比较稳定吧。然后比较简单的就是拆掉这个内存盖，然后移除内存之后呢，我们需要拆掉这边附带的一颗螺丝，它是固定键盘的，把它收在这边。这边还有一颗螺丝，也是固定键盘用的。这是2颗长螺丝，然后这2个长螺丝其实并不是十分容易就能获取到，可能一般我们买笔记本螺丝的那样一个工具套装中，螺丝套装中应该是没有的。可能这个螺丝你如果丢掉的话，可能需要单独去买。然后我们再把光驱拆出来。然后我当然是这个电脑的话，我是在光驱位置，就是它原本就带着一个硬盘架，硬盘托架，就拓展了一块固态硬盘。对，是这个。给它放在这边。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整个键盘给推下来。对，注意这边有一个排线。如果我们规矩一点呢，可以拿条棒给它拆掉，但是呢，这边简化一下，
不给它拆掉了，键盘一下放在一边，这也是一块后配的键盘。然后接下来呢，我们需要就是去拆解这个 C 壳。C 壳，让我看一看怎么拆。我们应该先把这个排线给它拉掉。这里有一个排线。好，然后轻轻的就把这个排线拔出来了。很多时候我们在拆东西的时候，可能会意识不到，就是这个排线，应该提前断开，或者说至少就是，有这个意识。那它就会导致就是我们的固定出问题，可能就会直接把这个排线给拉断，不是固定出问题，就是直接把排线拉断，然后整个 C 壳或者是相关的需要排线的东西就报废了。对 ，ThinkPad 有一点比较好的地方就是，一般重要的螺丝位置，它会告诉你，就是这颗螺丝是负责什么地方的。就是如果你在拆的话，你可以就是按照它图示的要求去做啊，那么这会极大的方便我们的拆机，也增强了这个整个机型的维护性。后面呢，我们来到地面，基本上我对于这个拆机的教程也基本忘得差不多了，基本上就见螺丝就拆嘛，拆就是。需要注意的是呢，就是在地面的话，这个地方是有一颗螺丝的，要记得把它拆掉。见螺丝就拆就行。基本上这种拆出来比较长的螺丝，它可能就是固定碎面用的。它和是通用的，它和固定键盘的螺丝也应该是通用的。反正我们见螺丝拆就是了。这个是短的，其实这个可以不拆，这个就放回去。这个对于固定 C 壳应该没啥帮助啊。当然我这边不是很严谨的教学哈，就是我只是遇到了我的电脑遇到问题，然后把这个尝试拆机然后去维修的过程，然后分享给大家，就是大家不要把它当做一个非常严肃的教程。我也是在就是周日的这样一个休息日，然后这个也不能拆，这个可以放回去。周日的休息日，然后抽出这样一个时间来，解决一些问题，顺道是也让自己放松一下。所以我要再次声明，这不是一个非常严肃的教程。这个地方，这个螺丝是非常紧的，因为上一次的时候，我记得我拆机的时候，它就非常的紧。它有滑牙的情况，一会儿换个皮头吧，先不管它。再去找的话，就是这边是吧？这边这个螺丝，我记得硬盘仓里应该还有一个螺丝，到时候我可以再拆拆看。对，这是一个长螺丝。这个是长螺丝吗？好像也是，拆一拆试试。如果是短螺丝的话，就给它安回去，也无所谓的。长螺丝，没错。就我以前的时候，也是一个怎么讲手残党，就是我也挺喜欢，就是把一些东西拆拆装装的。但是拆完装完之后呢，很容易就是要么就是有零件没装回去，要么就会导致就是一些什么螺丝呀有遗漏什么的。所以在连续搞坏了很多设备之后呢，我就有点不敢了。当时我还是就是到最后还是要把一些什么专业的事情再交给专业的人去做。这一个螺丝是什么来着？我记得好像也和地壳关系不大，我们先不管它，先给它整进去。然后如果是再遇到有问题的时候，你再想办法给它整下来。这是那个主硬盘，我们换一个皮头，能不能把这个螺丝给它整下来？对，用大一个皮头，其实对于这种就是
这个螺口比较大，或者说是这个十字槽比较大的螺丝是很有帮助的。很多时候我们如果用的螺丝刀的劈头的型号不合适的话，那么很容易就是把这个螺丝给搞坏掉。如果就是破坏了这个螺丝，导致它就是钩丝或者怎么样的，就不合算了。对，那么看上去好像该拆的螺丝都拆的差不多了，我们可以尝试一下能不能把这个 C 壳给它分离出来。C 壳这个地方有没有螺丝固定呢？也不是很清楚，需要查吗？其实也不用。这 C 壳是包覆在这上边，那么好，那还是需要撬棒，找一个撬棒。其实正常而言的话，我们应该在就是干活之前，把所有的可能要用到的器具都准备好。准备好之后，这里边就包括这个撬棒。准备好之后，我们需要什么就拿什么就可以了。对，这也是一个说实话挺有意义的经验的。好，我找到撬棒了，这是当时换手机电池他们送的。对，撬棒和撬片，这个地方应该是能够用撬棒或者撬片给它开。对，这样试一下行不行哈？对，是可以的。对，至少是我们现在能够看到，就是它已经在分离了。但是具体这个分离的怎么样？哎，对，这是有卡扣的，对，稍微一顶就可以了。有点困难的，哦，不困难，对，也不困难。对，这两边是比较容易拆的啊，这个地方反倒是，下边反倒是不容易拆。我要再次声明，这不是一个教学视频哈，我也是，对于这个好久没有拆机了，然后对于这个东西也不是特别的熟练，对。可能这个东西一是我的主力机，二可能也是当做我的一个玩具。对，至于数据备份什么的，可能都有云盘来覆盖，所以我也不是特别的担心。就算是这个设备坏掉或者是出问题，可能我有其他的设备去顶上。对，就有时候我觉得，科技发展真的使我们的生活就是变得越来越好了，因为。就以前，高高在上的东西，我们能够以一个非常实惠的价格去拿到它，然后我们还能就是享受哦，对，这个地方还有一个这个 WWAN， 不是 WWAN， 是那个 Express Card 的一个卡槽的填充口，填充板。它能够就是扩展，有很多玩法吧，扩展什么 USB 接口啊，或者是什么硬块 NVMe 硬盘什么的。对，这个玩法我也曾经玩过，还挺有意思。对，说回那个话题，就是很多时候就是能够以一个相对便宜的价格，然后买到就是很多年前非常高端的东西。科技是在不断迭代的嘛，然后以一个相对就是低廉的成本去满足我们就是一些不那么高的要求。对，我觉得就是作为一个垃圾佬，或者是作为一个爱折腾的数码爱好者，是一件让我们非常幸福的事情。就比如可能对于我的工作来讲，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一点掉东西？会还好。这个地方让我感觉，对，这个地方看来还是要对这个地方这个螺丝啊，这个螺丝要注意，就这个地方螺丝是要解开的，
是要给它就是卸下来的。果然这个地方会导致C 壳卸不下来，就是在这个主硬盘仓内部，这些螺丝都还就是区别还挺明显的，所以也不至于说我们会把螺丝混淆之类的。对，这样我们就把整个 C 壳就拆下来了。可以看到呢，就是这一个电脑呢是在前任机主手里可能经历了很多事情嘛，或者说在一个非常恶劣的环境工作，然后很多机身上都是有尘土。上一次我曾经把它拿出来清过一次灰，但是还是能够看到有很多灰尘残留在里面。可以，后续我会拿着这个气吹啊，或者是这种棉棒之类的东西再给它清洁一下。哈哈，不过当然清洁下来的灰尘可能就直接跑到这个主板上去了，这是挺无奈的事情。好，我们现在就能看到整个风扇的这样一个情况了，就整个主板内部的这样一个情况了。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做的就是要把我们的风扇整个散热器模组给它拆下来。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可能需要就是先把阻碍我们拆风扇的所有的东西给它清理掉，就比如说这个喇叭。喇叭的这样一个螺丝呢，分类。好，喇叭就摘下来了。这个地方之前用胶布贴好的，也先给它拿下来，因为它确实是会阻碍到我们把这个喇叭、把这个风扇散热模组进一步拆下来。这个先放这个，因为我们的目标是这一块嘛。然后我们还要看一下，就是什么东西会影响到，这应该是整个屏线的接口，它可能会影响到整个散热器的拆卸，那我们也需要给它弄下来。这个应该是一个直接拔的一个接口，对，这个地方有这个胶布固定，但是据上一次的经验来讲，好像我是动过这个胶布吗？我好像应该是动过，对，它就是动过这个胶布。动过来之后，这个线是卡在这个散热器上的，这样。这一个插线接口是什么呢？是不是风扇？或许是风扇，但是也不是很清楚啊。然后先给它想办法先给它拿出来吧。对，其实我们应该在这个地方呢，对，我又忘记了一个事情，这就是不提前做好规划的一个后果吧。就是我们其实应该先拿着照相机在这个地方先拍一个照。对，正常而言的话，对，如果出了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再做回去比对。对，不过现在拍的话，应该问题也不是很大。对，好，我们看一看是不是需要，就是再把这个屏幕拆下来，因为我看网上他们的分享是需要拆屏幕的，但是我们先试一下啊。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就是把散热器的这几个固定螺丝先给它拆出来。这散热器大家也知道吧，就是在拆或者是装螺丝的时候，一定要遵循一个对角线原则。当然，这上面也给标定了，就是拆卸螺丝或者是拆装螺丝，它有一个顺序的，就是这是1，这是2，那么这是3，这是4，可能后边就是5、6、7这样。对，那么 CPU 的这样一个模组就拆下来了。那5、6、7的这个3角应该就问题不大，其实都无所谓。这是 GPU 上面的散热模组，我们就直接遵循一个顺时针法则吧。
72能否被活动？活动还是有点活动不了，是不是？那可能就是最上边的这个螺丝还没有完全给它松掉，就是这个2，这个3，对，这样看上去哎就可以了。这个呢，这样看上去好像就可以。那我们需要知道就是这个327也好，或者说这个风扇能不能被比较顺滑的拆下来，因为这个地方风扇是被这个铝镁合金骨架卡着的，所以需要知道的是，哎，对，注意了哈，千万不要大力，大力就容易出问题。这个地方呢是风扇排线啊，那就是这个地方是风扇排线。对，这就是目前 CPU 和 GPU 的情况，可能后续要重新上规制，然后，这是整个风扇的情况。风扇，然后上一次我在清灰的时候，就是这个风扇看上去好像是没什么问题，因为上一次我清灰的时候清出了很多的灰尘，我也没继续的把这个风扇给它拆开。但后续来看的话，这个风扇可能是内部缺乏润滑了，这肯定是不行的。对，至于这个笔记本的那个主板呢，是最顶配的 K2000M， 当然放在这儿，放到现在呢，它的性能肯定什么也不是了。然后 CPU 我是换过的，之前是 i7 的3740QM， 然后我从相关的论坛上，就是我要 NB 嘛，大家都知道，论坛上就有人讨论过，就是3代的这个4核 CPU 哪一个性价比更高一些。我是听了他们的讨论啊，听他们说就是3820QM 可能性能还可以，然后价格不算太高，因为到了3840QM 价格可能就相对很贵了，所以并不是很值得，我就买了这个3820QM。但是呢，你要说和3740QM 有什么区别，我是真的就是没有感觉到。这里应该是有3个螺丝，就是这个和这个。那我们如果拆下这3个螺丝的话，应该就能把风扇整个的给它拿下来。然后，这个3代 CPU 它就不能直接升Win11嘛？然后我现在用的是Win10的专业版，就可能到了今年的年末左右，它可能就终止支持了。对，这个地方直接应该就直接稍微用一下力，它就能拆开吧？看一下，这个地方应该是有什么锡还是什么固定了？对，应该是可复原的。对，我应该是没有大力出奇地方。这个地方还是让我给扯断了。不过应该回去的话应该也无伤大雅，因为它就算是有什么固定，它也是会就是说有螺丝固定的，这也无所谓。哇，你看看这个327，惨不忍睹，真的是。我现在需要找一个小刷，给它稍微的清理一下。我的这个桌子也是非常乱的，所以导致就是很多时候往上找一个什么东西非常困难，我找不着。我去找一下小刷，回来之后先清理一下这个327。原来桌底就有一个废弃的牙刷，这样我们就能直接去清理一下这个327。哎呀，这个327真的是惨不忍睹，说实话。这样。可以看到这个灰还是非常恐怖的，对，我不知道就是这个灰到了主板上会怎么样哈。那我直接这上边，在这个螺丝刀上边清灰吧。你看看这个灰，太恐怖了，真的。然后我也不知道这个会不会随风飘到哪，随便飘吧。这种无所谓的。
现在需要拿一个气吹，直接给它吹掉。是不是我现在手已经在镜头外了？对，好像是。吹一下，好吧，看看这个灰尘有多少灰啊！我的天，这个风扇也是，哎呀，这么十几年你真是辛苦了，风扇哥。而且感觉这个地方是有灰尘堵塞的，这个在镜头上其实看挺清楚的。对，就像我们刷牙一样，直接就这个。哇，这个风扇扇叶当时没有拆开吧？然后这好像这一代就是英翼风扇了吧？就说是有2层，然后让它能降低噪音什么的。但是再厉害的风扇设计，也抵御不了时间和灰尘的侵蚀。就这样的话，其实这个地方这个什么锡纸胶带什么的，我搞的就不大好了。就大家不要把这个当做一个教程哈，就是我只是探索着，哎呦，我天，碰着，我只是探索着，就是给这个电脑清一下灰而已，就这么简单，没什么别的想法。对，然后我们现在还是能够非常清晰的看到，就是风扇叶片上面的灰，非常之恐怖。我真是好奇前任机主到底把它拿出去干啥了，在什么环境里用这台电脑，哈哈。那么刚才这个手机直接过热报警，给我把这个视频给停掉了。那么我现在这个风扇清理的差不多了，然后我现在能不能尝试一下把这个风扇直接给拆下来？对，这个还是挺容易的，这么一拿就拿下来了，相当于。然后我们看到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轴承，对，轴承，然后这个地方就是轴。目前好像也看不出来这个轴这个地方到底出现什么问题。他怎么想的这么彻底呢？想的这么撕心裂肺，不知道发生了啥。然后我这里正好有那个润滑油，但是我没有润滑脂，看看能不能把这个油灌进去之后，整个情况会好一点。对，我就买的这种润滑油，什么高分子设备润滑油啥的，也不知道有没有用，试一下。然后给它装上，这个喷嘴，这样一个滴住嘴，然后直接给它整到这里。也不用太多吧，时间差不多。哎呦我，哎呦我，看别出事，兄弟。这个油从这整整一滴的这样一个油，本着不浪费的原则，我决定沾一下。能不能沾一下，老弟？算了，还是擦了吧。好，目前而言呢，我已经相当于是，刚才又过热了，很烦。相当于是把这个风扇已经给它整好了，然后，不出火燎，这个东西就已经是断掉了。断掉那也没办法，断掉的话其实也不是很影响，就再把它装上去，就这样，这样就可以了。就这样，断就断了，不用就这样，给它包上去，这样，不用了，只要那3颗螺丝给我固定了，可以。就这样，好的，好，固定好。贴纸最好还是给它封一封吧，万一要不的话，这个封可能会乱漏。对，好。然
后就一切逆操作，就是给它把这个风扇上的这个螺丝给它上好。就还需要再说的，其实就是，也是唠叨两句，就是有时候真的别怕拆坏东西，就是你只要不大力出奇迹，一般就不会有奇迹。是2个，这是3个，我也不知道会怎么样，就是它会不会再发出那种很恼人的声音，不好说，反正是。其实这种风扇的话，可能用润滑脂会比较好，润滑油的话可能会干或者是什么之类的。然后呢，接下来我们需要就是把这个 CPU 和 GPU 上的这个硅脂给它重新再涂一遍。其实这是去年刚涂的硅脂，它不是很干。但既然拆了机了，这个什么东西拿下来了，你就给它涂呗。尤其是这个 GPU 上的硅脂，挺粘稠的，擦感觉也擦不干净。尴尬。好，这样。有没有强迫症的弟兄看了不会骂我吧 ？OK。廉价硅脂。哦，它还有那个啥呢？还有什么酒精呢？算了，就这样吧，不动了。今天整一点搞上去就得了。太多了，这个一些其实就可以。薄了一层，也差不多。GPU 需要的其实应该就更少，1点。1点给 CPU。OK， 反正我也不是什么好泥瓦匠，就这样吧。然后给它擦掉，关上，装袋，然后收起。润滑油也是一样，不能让它随便乱跑，给它盖起来，然后放起来。OK， 放到一边去了，放这边去了，不让它再去干扰我的工作。然后嘞，想办法这个散热器给它整回去。你想操作？这个地方可能并不是那么容易，可能得用一些巧劲。然后这个地方其实也挺危险的，就害怕把这个CPU、GPU 核心给压坏了。这个地方其实是需要一些时间的，我可能也不会没有那么熟练，也不会把它给它搞得特别快。看一下啊，应该看一下，应该避开一些什么线，然后不能让它干涉或者影响到其他的东西。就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进去，先进去，然后这个地方可能会有一些干涉啥的。然后还要注意就是下边不要影响下边的那些核心呀什么的。这个地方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就是风险，操作风险，这是注意。不能打出奇迹啊，要
老紧，不能突出。这个地方我怎么感觉有点白豆热管了。反正各位观众老爷也是和我一起体验一下。才能给它整进去。我们肯定不像网上那些就是非常厉害的动手大神，我就是普通人，然后甚至有点手笨的、手残那种人，就是怎么想办法给它整进去。那对于他们来说很容易，他们有经验，然后他们有动手能力。那对于我们来讲的话，可能这个事情有时候会困难一些。对，首先我们要确定的是这个37是没变形的，应该是没变形的。看一下怎么才能给它整进去。显然是看着这个地方有干涉，这个非常麻烦。现在是不是需要暂停一下录制？算了，一定要录吧。哇，我记得上一次就拆出来的时候，再往回放的时候就非常的，就是不顺利。这是一个比较大的难点，看一下这一次是怎么的。首先呢，这个线这个地方是应该让它进去，先给它堵到底，然后堵到底之后，这个地方应该怎么办呢？好像就是这个地方和这个地方它是有干涉的，进不去。然后这样会不会好一些？然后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它又会堵到这个风扇，导致我现在进不去。那我能不能把这个地方给它往里推，或者是怎么样？我弄热管。这个地方，好，看着好像是可以了啊。又往前进了一大步，然后，但是好像还是没有真正到了，可以了。刚才是没有真正让它进去。然后这个地方是风扇接口，对，这样就应该是可以的。然后我们记得把这个风扇排线插上。按理说应该
拍摄设备架在这儿，然后呢，我们接着把键盘给它还原回去。从这个地方键盘推上去，然后这个地方可能键盘就是在安装的时候出现问题，可能是因为这个 C 壳可能它没有到一个合适的位置，对，会导致这个键盘安装的时候会出现一定的困难。你可以试一下。正确的顺序其实就是我明白了，应该是这个线的问题，我觉得，对，没有让它非常好的到下边去，所以会导致这个线对出现问题。就这个地方其实是不大好的，也说明就是我们在之前理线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些问题。对，这个键盘可能与这边这个排线有干涉，那么还是要把这个键盘给它拔下，再去处理一下 C 壳的问题。目前是对，因为装 C 壳的过程中可能一些事项没有处理好。导致了这个装回去，拆下来，就拆来装吧。就是很多时候我们折腾东西啊，古老电脑啥的，就是那时候你说一帆风顺的，一次就成功的情况下呢，毕竟是少数，尤其是对于像我们这样的就是普通爱好者来说。你看小米手环都提醒我写作了。好。对，家人们，我犯了个大错，我现在已经悲剧了，哈哈。对，悲剧了，悲剧了，悲剧啊，悲剧了呀，悲剧了呀！我把排线扯断了，悲剧了，哎呀！